这什么情况？你干什么的？我送外卖的。这是你的外卖？不需要，你吃了吧。大哥，你要点击签收啊。而且我也不饿。好了，就这样吧。你干什么？对不起，你刚才给了我外卖，我只想说声谢谢。你看到了什么？李奶奶的，这造型，这行李箱，看上去跟电视剧里演的杀人抛尸太像了。大哥，你在歌屋里杀鸡吧，衣服都弄脏了，太可惜了。以后杀鸡去楼下菜市场，才5块钱一只，也不贵，关键小区里面不方便。大哥，感谢使用吃了么外卖，记得给我个好评。啊！站住！大哥，你们是不是在拍短视频？我就觉得大哥长得像演员，在哪个平台啊？我也关注一下你们。嘿！喂，小子，你叫叶松是吧？二位大哥，我什么都没听见，什么都没看见，我也不知道你们之间的事情。道上的规矩我都知道，出去以后我跟谁都不说。晚了，说这些没用。大哥，我精通反侦查，我掩护你，你先逃，能逃多远是多远。这里我来善后，门一关，没有10天半个月，叔叔根本不会上门，说不定几个月都不会有人知道。你要是把我给嘎了，这就是3具尸体了，你们肯定处理不了。再说了，如果我嘎了，我女朋友晚上找不到我，是不是得报巡捕？叔叔知道我出去送外卖了，一查就查到这间房子了，最多明天中午叔叔就破门而入了，到时你根本处理不完。大哥怎么办？要不我们相信他，这样把刀上留下你的指纹还有脚印，然后你和我一起处理尸体。没问题，不过我们现在没有趁手的东西，还有你那个行李箱也装不了两个人，不如明天晚上再来吧，今天我们先悄悄地离开。我怎么知道你会不会骗我？大哥，我和你说这么久，我早就是共犯了，你怎么还不信我呢？算了，你还是把我嘎了吧，瞄准心脏，痛快点。你要是敢骗我，我肯定嘎了你。大哥，你放心，道上的规矩我懂。大哥，没人。坏了，大哥，我手机忘里面了，你等我一下，我去拿手机。快去拿。喂，叔叔吗？我要报案，金瓦小区1栋2单元603，有人赶人。对，我现在很安全，死了2个凶手，被我关门外面了。我和死者没有关系，我是一个送外卖的。叶先生，你的身份还有现场的经过我们已经调查清楚了，基本可以排除你的嫌疑，只不过你暂时还不能离开本市。那我现在可以回去了吧？可以，只不过叶先生一定注意自身的安全，我们怕。没事，我知道了。感谢叶先生的配合，如果还有什么遗漏的信息请及时联系我们。好的，没问题。对了，叶先生，死者是一位主播，你给他刷过礼物，曾经还是网易大哥。什么？不会吧，我怎么不认识？他的网名叫欢小萌。不会吧，这要把美颜开到多大呀？叶大老板，能不能听出我的声音？你是603的那位大哥？真没想到一个外卖员会变成叶大老板，我打电话是想告诉你，你女朋友李团团在我这里做客。依着规矩，你肯定要听一下她的声音确认是吧？放开我，你们放开我。叶大老板，确认了吗？10个亿，放了我女朋友。大哥，10个亿，快答应啊，我以为能给个几十万就不错了。闭嘴。10个亿？叶大老板的女朋友才值10个亿吗？你说多少？只要我女朋友平安。你保持电话畅通，等我信。大哥，你怎么把电话挂断了？这都没谈妥，没说完呢。你他妈傻，没看过警匪片啊？不怕一万就怕万一，万一警方在他边上用设备追踪呢？大哥威武，从那个主播手里我们才弄了12万，没想这才是一条大鱼。既然他张口就给10亿，那么我们这次要他100亿。这么多，我怕他直接拒绝交易。如果多了他会砍价的，大不了我们给他打5折。至于唐，你不许打歪主意，一旦被我们弄脏了，叶大老板要不要就不一定了。我需要你们把能动用的关系全都他妈给我动用起来，团团在他们手上多待1分钟，那就多遭1分钟的罪。若是不能及时把团团解救出来，一旦给他造成不可修复的心理阴影，我会恨我自己一辈子。我可以给钱，我他妈可以把全副身家都给出去，但必须给我找到那两个杂碎。好，我马上行动起来，马上。不要大张旗鼓，切记不可把阵仗声势弄得太大，以免惊到那些杂碎。少爷放心，我知道该怎么做。叶董，巡捕那面我们用不用？该报还是报，只不过他们的速度我只能呵呵了。杂碎，我要让你们知道什么叫龙有逆鳞。